嗯，死这个真的很白痴哎、欸。谁拿字？谁吃啊？我会啦。他要。我没听到。我不要啊。没要。我没听到。哎、欸，要破吗？要。OK。三万。要破吗？我有破掉，我有破掉。九万。一比。当。河马。好想吃他做的面包。他是漫画人物，他就来吃，就来吃。好了，抽中吧，大家冲家了，就你有听冲家，你有听吗？我。哦，好吧。我没听啊。哦，好吧，那大家加油。我没听啊，我没听啊。哎，干嘞！我想要做这个乱牌，然后丢南风的。碰。结束了，忽然结束了，啊、大意了，一万，对啊，大意了，可以打这个，大意了，多什么钻？六所，我就不敢打七所，庄家收了花，白皮，哎呀，谢谢博弈，大意了，我本来听二三万呢、欸，二三万，没听啊，想碰啊，想碰你的六所，哎、欸，有人发现吗？因为我没有记啊，所以我是有我是有慢一点点。痛了，因为我想说等你整理好牌。三四，谢谢。那时候你刚好吃他的牌，是碰他碰谁的牌，然后我再整理牌，然后等你整理好一个段落，我再碰好了。哦、所以我放慢一点点。哎、欸，结果没想到要吃啊。对。你太慢。而且你九旺是不是有喊有杠？我想说，哎、欸，该不会是杠七饼？没有。杠七饼，你搞保险。对。然后再回。哇塞！刚才忙了半天没听牌。啊！我刚才一二手，然后三三五五零。来，好烦哦！我要中中二手被摸进去，退到五条券，然后没牌。整个完全没戏。想说哇，已经听得够烂了，还被退，我还有吗？白你。嗯，那边是的，哎，双一万，一卷奶奶，嗯，九万，二比，东，二万。都怪我，怪我刚刚上上一把没有闪，造就了现在这个局面。无所，可是他那只无所很难。我打两只无所了，所以最后那只无所我就没有，就随便丢了。五八所四张，因为那时候你在注意慧姐，你说你在那边乱撕牌，这样对啊，我不敢打，就他撕牌忘了。对啊，没注意分钟，对，就是有绝对暗灯。嗯，三名。阿明，哦，好欢迎，浩伦安安，哎，七手，五手，中，九手，三。哇，好爽！竟然是一二，这样子很冒险哎、欸，不是吗？嗯，还好。居然啊？还好啊！招式的使用者说：“嗯，还好。”我说：“七，还好没有硬碰。”三万，我智慧财产权的期限过了。耶、yeah, ，还好没有硬碰三笔，智慧四花全红。啊，好贵哦！十二，十二，二十二，二十二点。12 22 15全加，而且都是我骰的，15+7，哇，好强耶、欸啊、我看你是真的、啊、如果我碰的话就要打一二饼了，一样也是解套。